这样好了啊。那昨天呢凌晨的时候，霍尔木兹海峡突然是爆发了一轮冲突，有4艘油轮在美国军舰的怂恿之下而且在给他们引路，偷偷摸摸的，没有经过伊朗的海军报备，强行的想要跑出去。那伊朗的革命卫队可以的，谢谢啊。那伊朗的革命卫队赶紧就过来警告驱离。那这其中有3艘船扭头撒丫就跑，直接就掉头返航了。那有1艘油轮他啥也没管，继续往前航行。那伊朗直接就把这个船给轰了，给炸了。那美国这边一看，马上出动察打一体无人机，空袭了伊朗的格什姆岛还有格鲁克岛。那在这2个岛的岸边有伊朗的通信雷达，这个通信雷达是监视过往的船只用的，就被美军给炸了。老铁们，那这一波伊朗打的是非常的硬气，没有忍，直接用了弹道导弹再加上无人机打击了科威特的阿里萨利姆空军基地。那美国在萨利姆空军基地的仓库有4个全部被摧毁了，都是放这个货品的4个仓库啊。还有在科威特的贝尔林陆军兵营有3座油料库也被摧毁了。那还有一个是零件库也让人给炸了。也就是说，光在科威特美军就有8座仓库被摧毁了。感谢老铁啊。那最猛的就是在巴林的美军第5舰队的总部有2栋建筑让人给炸了。那美国到现在他一直也是不承认的，但是整个的巴林的美军的总部上面已经是冒出来这个黑烟了，从卫星上来看呢都给他炸飞了。那川普是嘴非常硬的，美国国防部嘴也是非常硬的，他们都不承认感谢辉光。那有人说伊朗这回打的怎么样呢？首先伊朗这轮打的基本上都是仓库，打的挺好，但是整体上来说他比较克制。老铁们，他心里头还在配合着美国要谈判，那他这个表现肯定是不够优秀的，但是呢他及格是没有任何的问题的。伊朗的发言人雷扎伊他接受采访的时候说了，就是美国要解冻240亿美元，那这些钱对你们来说不是毛毛雨吗？而且呢这个本来就是我们的钱。老铁们，咱们听一听他的发言是不是他现在心里头还有幻想？那美国这边每一次都是人家主动是发起攻击，然后伊朗进行一个防守，他很少有去主动去打人家的这个事儿。那美国这一把拦截的怎么样呢？啥也不是。美国这一把拦截的是啥也不是，因为这次伊朗用的全是老式的导弹。那伊朗一共发射了将近20枚，其中有70-80%全都命中了目标。那就这个能力，接下来美国和伊朗他俩还能干吗？那美国是干不了一点那美国也没辙了，怎么办呢？川普直接放了一个消息，说伊朗的导弹就剩下20%的库存了，伊朗打不动了，赶紧投降吧。那川普是没招了感谢大浪淘沙，他直接开始搞一波舆论战。老铁们，今天还有谁被干了呢？今天阿联酋和阿曼又被炸了。阿联酋的主要的天然气的出口枢纽达斯岛上发生了连环大爆炸，遭到了无人机的攻击。有人说是谁干的，大家可以猜一猜是谁干的老铁们，是不是以色列？那今天美国和以色列都指责了伊朗，说你怎么能突然袭击人家阿联酋呢？那这个老铁们大家信吗？今天一共造成了13个仓库的连环爆炸，可以说是开战以来阿联酋损失最大的一次。那火一直烧到现在还在那烧呢，阿联酋这次也没有明确的就说是伊朗干的，因为伊朗也说了这个事儿跟他没有关系，但是美国和以色列说这就是伊朗干的，不要去找别人，非常的一个此地无银三百两。那阿联酋这个中东最大的阿布扎比的大型天然气中转设施直接就遭到了轰炸。那接下来全球的天然气价格，尤其是欧洲和东南亚，但凡是指望着中东的这些国家，他们会非常非常的难受。那除了阿联酋，还有这个阿曼的首都叫马斯喀特，它周边有一个最大的石油码头叫法哈尔石油码头，也发生了一个大爆炸。
一共是有7个大型的储油罐遭到了轰炸，还有2个天然气罐也让人给炸了，一点这个都没有留余地啊！而且阿曼直接宣布要进入到全国的紧急状态，整个码头全部停工。那阿曼的这个石油设施遭到了攻击，阿曼的整个天然气设施也遭到了攻击。那接下来还会刺激石油和天然气整个价格的上涨。那到底是谁不想让这个价格降下来？老铁们，肯定是以色列呀。那特朗普现在肯定是不会去炸的，伊朗呢也非常的想跟他谈判，他也没有什么下手的机会。所以今天阿联酋和阿曼他俩非常的生气。那咱们今天再来看一下，今天伊朗表现的是不是不够好啊？咱们先说结论，今天的内容非常的劲爆。伊朗今天干了2件非常不好的事儿，而且差一点跌破了及格线。那有这么严重吗？非常的严重。伊朗的亲美派现在非常的活跃啊，这个伊朗亲美派就是他们的文官集团，今天直接对外发表了2个声明。那第一个就是伊朗不再对霍尔木兹的这个船只征收任何的过境费、通行费或者是关税啊。你好，周周，那没有听错，而且是把200万美元的船只费用降到了20万美元以下。那这个是伊朗今天文官集团说的。有人说这是好事啊，怎么是坏事呢？那不收钱这事多好呀，这事马上就要和平解决了。那听我说完啊，伊朗还要跟阿曼要共享这个1条龙的服务费。美国说了，这完全是我的功劳呀，因为伊朗已经怂了，就是20万或者是15万一艘这个船的过路费，已经是给你们打下来10倍了。所以伊朗的文官集团，也就是他家的亲美派，从今天开始，伊朗的谈判里头，他们不再坚持要对这个霍尔木兹海峡的船只收任何的非法费用了。老铁们注意听啊，这个词叫非法的费用，也就是他管革命卫队对这个海峡的收费叫非法的费用。有人说这矛盾是不是这个公开化了啊？晚上好，当啷淘沙，完全是的。而且这个文官集团说了，政府认为这些钱收的都不合法，所以呢，整个的矛盾就公开化了。那伊朗也不会断绝去和美国有这个谈判。川普赶紧说了啊，因为我对伊朗的打击让伊朗非常的心灰意冷，所以逐渐的向美国提出的免费开放霍尔木兹海峡这个条件，他们已经去靠拢了。那这说明一个什么问题呢？就是现在美国从战场上是很难去赢得伊朗了，基本上没有戏。所以他开始全面的威胁和支持伊朗的这些亲美派，在背后去搞一些小动作，那向伊朗的强硬派直接发出挑战。强硬派今天没有吱声，也没有反驳。那有人说，这对咱家不是一个好事吗？对咱们来说，这不一定是一个好事，因为这一轮如果伊朗和美国打的时间过长了，咱们家虽然是难受的，但是欧洲的各国他们是更难受的。因为呢，如果打的时间很长，咱们家难受是难受，那欧洲他们的工业值就废了，美国的工业也废了。那这一轮如果伊朗的战争能够长期化，赢家就只有一个，那就是咱们熊猫。那咱们家开车老铁都知道，前天的时候燃油价是不是又下调了？50升的油箱，如果你要是加92号燃油的话，能省20块钱。那全世界有哪个国家能做到这一点？那咱们的燃油呢，购买的渠道非常的多，咱们家自己地底下也是有的，也能生产。而且据说今年后边还要再降价，所以咱们家确实是难受。但是欧洲他们不是一个难受的事儿，他们之后全部要死翘翘。那最终他们俩的谈判能不能谈成，老铁们绝无可能。那接下来咱们再继续往下看看今天以色列和黎巴嫩。以色列和黎巴嫩真主党还是在继续的激战，而且规模还非常大。但是呢，黎巴嫩的政府现在已经同意要停火了，而且跟美国和以色列3方签了一个停火协议。那黎巴嫩真主党他是坚决反对的。那黎巴嫩的政府他为啥同意了呢？咱们还是那句话啊，咱们祖宗说的特别好，叫人穷志短。欧盟呢，它由法国带头，现在开始往黎巴嫩政府开始施压。如果他要是不接受美以提出的这个停火协议，欧洲将不再管这个黎巴嫩政府了。所以如果你要是同意了，欧洲要往黎巴嫩政府提供2亿美元的无偿援助，而且第一笔1亿美元马上立刻就给你到位。所以黎巴嫩政府今天同意了欧盟的要求，
2亿美元吗？你给我，我马上给你签。直接就把真主党给卖了。那真主党这边和胡塞武装，他俩今天又再次的向伊朗施压，说你赶紧去给我干这个以色列，立刻给我启动对以色列的作战。这已经是连续3次的开始跟伊朗施压了，所以伊朗自己把这个局面搞得也是非常的被动啊。那咱们接下来再继续看今天一个非常非常可惜的事儿，就是以色列的国防军北方司令部有一个总司令叫拉菲米洛少校，他呢在黎巴嫩的前线在那视察，结果呢黎巴嫩真主党的无人机就飞过来了要炸他，但是这个人的运气非常的牛啊，那这个飞手他也是有点问题的。这个拉菲米勒刚要下车，刚刚离开，那轻轻的就把他给炸了，没有炸死他，轻伤。他要下车去干什么呢？他要去上厕所。老铁们，他让一泡尿给救了，但是非常可惜啊，只要再早那么几秒，这个人他就死定了，只是炸了一个轻伤，把他旁边的2个悍马还有保镖的车辆全给击毁了。那这个是以色列北方司令部的总司令啊，一共保镖伤亡了17人，但是这个小子他捡了一条命，他下车要去尿尿，命是非常大啊。咱说虽然以色列是挺招人烦的，那不是啥好玩意儿，但是这个小子他身上肯定是有点东西的。好，接下来老铁们，伊朗的这个文官集团今天非常的跳脱，除了刚才完全站到美国这边以外，今天他们又干了另外的一件大事儿。那听完了之后，大家肯定得骂一会儿啊，这个事儿简直是不敢让人相信。那第二件事他们干嘛了啊？注意听，今天伊朗的总统佩泽西奇扬跟高市早苗通了一个电话，就是伊朗驻日本的大使佩曼明确的代表伊朗向日本递交了国书，他代表的是伊朗政府。那佩泽西奇扬说了，伊朗将正式的邀请日本参加战后重建。有人说主播你说这事儿是真的吗？啊，绝对绝对的保真。那伊朗的部队呢？伊朗的军队这边是反对的，伊朗的军队邀请的是咱们家，但是伊朗的亲美派今天说了，正式递交国书，希望日本能够进驻到伊朗，跟咱们家一块儿去参与他的战后重建。另外还希望日本可以来伊朗投资。那这个佩曼接受采访的时候态度是非常的极力讨好日本的，大家不知道有没有看那个视频啊？见人说人话，见鬼说鬼话。所以大家说伊朗现在谁敢去他家投资？只有咱们家。那谁又能投得起？是不是也只有咱们家？那强硬派你不是反对吗？如果你要是真反对，你别光用嘴说，对不对？你要有种，你把这个亲美派你给他干了，你给他摁下去。老铁们，大家还记不记着，在日本在这个美伊战争开始之后，他一直是拉偏架的，那全程是拒绝谴责这个美伊，而且之前他还单方面的只是谴责了伊朗，说伊朗在这威胁中东的航行自由呢。对，在骑墙了。所以啊，我说有些人咱们帮帮也是无所谓的啊。他今天又干了另外的一件事儿，比这个还过分。伊朗说了，说我们和日本的关系一直很好啊，我们拥有1000年的友谊。那除此之外，我们这2个国家在历史上一直没有发生过殖民和被殖民的关系。那巴基斯坦没有办成的事儿，我希望日本来办，希望日本人出手来扮演新的调解人。老铁们，敢信吗？这个新闻我看完我都懵了啊！有时候大家可以看国际之间的这个关系瞬息万变，那其他的国家是不太可能去给伊朗出钱的，无论是欧洲还是俄罗斯，对不对？那正好日本在这满世界的撒钱找盟友，那伊朗又缺钱，所以他俩直接就勾上了啊！确定过眼神，我就是你要找的那个人，所以我赶紧给你出钱，你赶紧让我去参加。那这个事儿直接要影响到咱们家接下来对他伊朗的一个态度，咱们要谨慎。但是这个事儿呢，它跟日本没有关系，是伊朗的亲美派他们在这不停的兴风作浪啊，一个搅屎棍子。美国专门要求他家的亲美派要把这个日本引过来，要跟咱们家一个制衡啊。感谢无言老铁。但是呢，伊朗的强硬派没有摁住他们，老铁们认可吗？认可给主播扣分1啊！如果摁住他的话，啥事都不会有。那他只是表示反对，这个是远远不够的。那日本这边现在是什么反应？苗苗说了，日本将全力的给伊朗投资，伊朗将会给日本发行一个专门的债券，200多亿美元。那这个是第一批。同时呢，伊朗还考虑向日本还考虑向伊朗
要投资上千亿美元啊，说了日本的经济实力那是远超熊猫的，必须要碾压他家。那老铁们今天也看了，伊朗的文官集团说伊朗和日本有1000年以上的友谊。有人说他俩这是真的吗？是真的，他俩之前在咱们家这儿碰过面，在啥时候呢？在唐朝的时候。大家都知道，在这个日本啊遣唐使来到咱们家，当时伊朗还叫波斯，那当时还叫黑衣大食。老铁们有熟悉历史的都知道啊，在咱们家长安城经常有这种大规模的贸易往来，所以他们说了，他们有这个长安1000年的黑衣大食和小本子之间的友谊，所以他俩要再续前缘。那伊朗的军队完全反对，革命卫队是完全反对的。那光是反对，老铁们，咱说了，有病没病你出来走2步啊，你要是个好腿你也就出来在地下溜达2步，那你得干他呀。所以体现你价值的时候也到了。那这一条直接让咱们家这个投资暂缓的进入到了伊朗。那伊朗能不能拿到日本的投资？老铁们能不能拿到啊？这个我画一个问号。那今天整个的文官集团也要求了，说革命卫队你必须要把日本的船的通行费从200万美元降到15万美元。那通完电话之后，赶紧的伊朗政府就跟日本做了一个通报。那这个革命卫队能不能同意啊？咱们也要等，就是之后咱们拭目以待啊。如果要是同意了，那伊朗肯定要成为一个棋盘上的棋子了，因为咱们家后续要全力的支撑他去干仗。有人说啥意思？咋还支持他呢？那这个事儿咱们要让它长期化，伊朗和美国的战争要让它长期的打下去，不让它立马结束。那如果要是他把亲美派干掉了，那证明伊斯兰革命卫队在这个拉里贾尼时期，他们向咱们家纳的这个投名状仍然是有效的。如果他要是同意了啊，说明他的接班人是没有什么坚定信念的，他们直接自己在家里头都整岔劈了。那苗苗今天非常的高兴，赶紧召开了一个日本的电视讲话，说啊，通过他的谈判，在伊朗的通行费直接就降到了15万美元以下，从200万降下来的。那这是他做的一个天大的好事啊！而且呢，这只是第一步。如果日本接下来向伊朗投第一笔钱，那么整个的通行费直接免除。那伊朗它是非常非常缺钱，但是伊朗这个举动走下来之后，咱们家投资是望而却步的。所以呢，今天文官集团也向军队正式的开始交涉了日本的事儿。咱们家的环球网、人民日报啊，全部都报道了，这是给他敲一敲他啊，敲山震虎，给他一个警告。但是所有的事情大家也不用过于的担心，相信上面一定都是有所考量的啊。那接下来咱们再看下一条，老铁们，今天的重磅新闻就来了，它是一连串的，在亚洲的地区，我相信大家也都看了，就是咱们家的老大准备要到北朝了，昨天官宣了。咱们家急眼的信号是啥呢？就是在北朝要这个棋子要让它动一动。但是咱们要先说一下日本，咱们接下来先看日本啊，感谢好气啊。那咱们说日本的第一个新闻绝对能让大家高兴一下。前两天咱们说了，美国要对全球的60个经济体加征关税，而且还算上凤梨岛，一共是61个经济体。结果呢，全世界都反对，包括咱家也反对。今天美国正式的通告日本了，说要让他先打个样啊，要求日本率先发表一个全球声明，要支持美国对日本加征 12.5% 的关税。老铁们没有听错啊，美国对日本加的这个是最高的那一档，而且它还是第一批。那川普逼着苗苗要发表一个电视讲话啊，感谢。那你发一个啊，你发一个苗苗，你发一个，然后我收拾你，而且你要欢迎我去收拾你。那如果他要是苗苗要是不发呢？如果不发就要弄他。今天美国的财政部和商务部都说了，日本你不是最近不停的在卖美国的国债吗？你带头的卖美国的国债，卖日元，那这个美国是非常生气的，所以我们才对你加征了 12.5% 的关税。你苗苗必须要先做出一个表率，欢迎美国收拾日本。那苗苗要是不呢，那敢不敢说半个不字？那接下来啊就要整他了。那给你脸你得接着呀，我给你个机会，你难道卖美国国债这个事儿就拉倒了吗？我能让你过去吗？你在这想啥呢？给你个机会，欢迎我削你。所以苗苗赶紧要召开一个那个会议，要讨论一下。大家说川普这个人，虽然他这个性格他是上蹿下跳的啊，但是他这个人比较直接啊。晚上好，杨道战哥。那报复心也是非常强的。咱们说川普一般不记仇，
因为他有仇当晚就报了。所以高市早苗明天要开这个会，咱们看一下是什么结果啊。那日本这边也做出了3个很大的动作，大家应该兴奋起来。为啥呢？他发了一个叫2026年的这个防卫白皮书。他为什么发这个特别高兴呢？因为咱们家去北朝，老大去了，干嘛去了呢？就是要去整这个日本。那这个日本的防卫白皮书直接把熊猫给定性成了2战之后首要的战略威胁。那咱们家是日本生死存亡的战略挑战啊！感谢侠客。那他说了，说这个日本和熊猫非常的难以共存，咱们俩只能活一个。老铁们，咱们家报仇的机会来了。咱们家日本离这个灭国是不远了，那中日肯定是不能共存的，非常的不能共存。那既然苗苗家把咱们定成了一个生死存亡的一个威胁，那正好咱们直接就打开天窗说亮话，谁也不用跟谁客气了。所以高市早苗说准备这个月要去法国参加一下7国峰会。老铁，我不会这个峰会啊。这个他要干嘛去呢？邀请除了日本以外其余的6个国家全部要到日本去驻军。那这是第一条。那第二条呢？高市早苗这个月还要再去一趟欧盟，要邀请欧盟过来在日本驻军。那第3条就是法国、英国还有意大利，他们要加大6代机的研发力度。搞了这3件事儿，然后他再去土耳其参加北约峰会，要明确的要把北约也给引入到日本来。那所以苗苗非常自信呢。那我现在手里头有北约，有欧盟，有美国，有7国集团，所以他相信咱们家一定不敢去攻击他的本土。老铁们，尤其是乌克兰，咱们前天说了吧，乌克兰的无人机公司前天已经到日本了，而且已经表态了。泽连斯基说了，说我要给你整一个无人机的蜂群，协助日本开战。对了，咱们要先下手为强。那看一看苗苗的整个的行动纲领，这一个月非常一个紧凑的日程啊。那7国集团北约峰会之后再去出访印度，再前往美国。本来他是想先去印度的，但是印度太热了，大家都知道50多度。苗苗说了啊，别把这妆给我整花了，到时候我脸上这腻子要掉下来，那不完蛋了吗？所以推迟。接下来他要干嘛呢？他要让印度也到日本去驻军。有人说苗苗这把是拼了，非常的拼啊。他觉得现在他家跟美国还有一点这个感情，要迅速的出手。所以咱们家兴不兴奋？超级兴奋。那接下来一会儿我要讲到朝鲜半岛新闻啊，老铁们必须要听，因为咱们家非常激动人心的时刻要到了。但是咱们先看一条这个日本的消息啊，美国撤销了横须贺港的海军的维修中心。有人说咋了？日本的这个横须贺港是日本海军一个大型的维修监督中心，所有美国的这些指挥的班子全部撤走，一共抓起来了10多个人，包括厂长和副厂长全都给抓起来了。那在这个地方呢，大概是有630名的美国海军的后勤人员。为什么要把他们抓起来呢？因为他们在这维修2条破船，整个的费用是之前的10倍以上，结果呢，维修的时间还是以前的3倍，所以到现在为止，这2个破船都没有修好。而且他们还倒卖零件，倒卖图纸，倒卖数据，倒卖一切的物资，全部卖给了其他的国家。那美国今天给他们都搂起来了，说把这些数据都给我整哪儿去了，对不对？全都卖给哪些国家了？咱们现在不知道。但是第一个抓起来的就是这个厂长托马斯，副厂长叫卡图比格，还有一个叫什么佩内特兰特的啊，这仨人全都给逮起来了，把美国的大型驱逐舰、巡洋舰还有潜艇的所有的秘密和图纸全都给泄露了。所以美军说了，川普暴怒了，川普说必须要在驻日美军里清除这些害群之马，把他们全部都解职回国，630人。有人说这么刺激呢？非常刺激。可以说美国这把是彻底的慌了，因为不仅是维修的那些军舰出事了，各种的导弹的参数，各种的频谱，各种各样的数据全给整出去了。这个是美国历史上近几十年以来最大规模的泄密处理事件。那么日本今天除此之外，高市早苗还有一个动作，就是6月5号的时候，日本宣布了要对熊猫家的所有的这个芯片进行管制，一共是26种，包括量子计算、封装还有制造设备。那全链条的延伸，一共是20多种芯片全都给管制了。
日本说了啊，如果我再不对熊猫进行反击，那日本就要完犊子了。大家都知道6月1号的时候咱们说了，日本对原产于咱们家的还有韩国的热轧钢和冷轧的扁平钢材一共启动了一个反倾销的调查。那苗苗想跟咱家玩硬的，他就必须得继续保持他这个风格嘛，你不是非常强硬吗？那就要装下去。苗苗说了啊，在我的带领之下，日本人民完全不用害怕，所以咱们家报仇的机会越来越近了，国恨家仇，老铁们。那讲完这些，咱们再把目光转向南海。咱们家呢昨天的时候，整个的船只还有海警船叫3501号跟军舰开始开到了凤梨岛附近啊，终于到凤梨岛了。那5号的早上7点半，咱们家的船只被发现了，出现在了由凤梨岛驻扎的东沙岛，在东沙岛东北的方向 3.5 海里，那差不多就是1公里多啊。那最开始这个3501的船速只有5节，也就是一个正常的一个巡航的速度。那半个小时之后突然加速到9节，一个大转弯，也就是一个大旋，咔啪直接停到了凤梨岛所谓的限制海域。那所以癞蛤蟆集团派了一个所谓的伪海巡署，要对咱们的船只进行喊话驱离啊。那咱们的3501实际上都到这3天了，对峙了34个小时。那这个东沙岛的面积只有 1.8 平方公里，比金门还小。那从行政区域上划分，属于是广东的汕尾市，但是目前是由凤梨省来控制的，也就是咱们现在在行使正当的一个管辖权。去年咱们到这儿，把这儿去了30多次，那咱们是在自己家的门口，所以咱们是怎么走都有理的。那台湾省的汉奸癞蛤蟆啊，你不是对日菲的这个划线保持沉默吗？一声不吭吗？所以我说他是汉奸中的底层，是渣子。那6月6号3501的这个轮换，他轮换走了，咱们家的海丝路6号继续在这巡航，要保障中国渔民的合法权益。咱们家对这个巴士海峡以北和钓鱼岛以南，对凤梨岛的这个区域进行了一个大规模的连续多天的一个巡查啊，不认可日本和菲律宾对这个凤梨的一个划界问题，那咱们要自己划。所以琉球群岛、巴士海峡整个咱们现在认可北纬30度以南全部要归咱们家啊，咱重新画呗，老铁们，再画，再把历史往前推，我就怕把这个日本全都给画过来，直接把日本给画没了。那咱们家的同济号的科研船，还有南方号科研船，直接到达了凤梨岛以南29海里处，也就是10几公里。那现在呢，还进入到了东部的花莲港，也是在17公里处。所以这些科考船直接到了凤梨岛的海岸线，连续已经在这待了3天了。所以癞蛤蟆一顿是往外求助啊，感谢侠客，一顿往外求助，向日本求助，向澳大利亚求助，向加拿大什么北约啊，一顿求助啊，没有用。咱们家船在这待着不动了，一共是3个地点，花莲港、南部还有东沙，现在就是目前的一个现状。好，接下来跟大家分享今天最刺激的一个新闻啊，也是这半年以来最好的一个新闻。那正式跟这个老铁们说一下，从6月8号到6月9号，咱们家老大直接要对北朝进行国事访问。那这个是咱们家老大2020年以来首次出访，意义非凡，也是近10年以来首次到了北韩。有人说这回去是要干啥呢？非常多的一个事情，咱们先说经济上的事儿，再说军事上的。老铁们，提到北朝，咱们心里头第一个想到的印象是啥？是不是很穷，吃不饱饭？但是这几天发生的事儿，可能预示着一个时代要结束了。是啥呢？那最近平壤的私家车的数量出现了一个激增，出现了一个堵车和抢车位这么一个情况，所以朝鲜正式宣布了，说私家车是可以拥有的，鼓励大家去下海。那80后还说了，说下海人员的收入可以达到国有单位普通工人的80倍，而且80后还准备要在明年的时候酝酿一下房地产的这个市场，允许开发商的出现，允许销售自建房还有商品房。那这个都是朝鲜这几天宣布的。那之后还要去搞一些经济开发区，让咱们家的这些产品陆续的进驻。老铁们听没听明白啥意思？朝鲜要学咱们家改革开放了。有人说他家富了吗？那朝鲜这2年他稍微的赚了一点钱，那赚了多少呢？大概是130亿美元。他是通过俄乌战场
向俄罗斯去派兵啊，拿到了这样的一笔收入。那2023年的时候，朝鲜整个的 GDP 也只有160亿美元。所以大家有没有明白，光是这一年他就从俄罗斯身上赚了130亿美元。所以朝鲜现在有钱了啊，感谢志强不息。那这个有外快了，所以呢，他大量解决了从俄罗斯还能进口粮食还有肉类这样一个问题，整个一个时代就终结了。但是为什么要跟大家说这个呢？因为他现在还缺一些资金还有技术，他需要外资。那大家记不记着咱们家在1979年的时候，咱们家也缺资金，那咱们是怎么解决这个问题的？老铁们，我相信啊，丽娜的这个直播间大家肯定全是军迷还有历史迷。那哥哥姐姐们，大家还记不记得咱们家1979年对越南自卫反击战，当时咱们跟苏联闹掰了，非常的困难。那中美正式的在1979年的1月1号直接就建交了。那咱们的邓公农历正月初一的时候访问到美国了，也就是1月28号，2周之后，在2月17号咱们正式的反击越南。那当时是属于公开的正式的跟苏联直接划清了界限，所以咱们那个时候属于跟美国去缓和关系。那除了美国它可以制裁这个苏联以外，当时咱们还拿到了一些美国和欧洲的援助，所以北朝是不是想复刻咱们，也要拿到一些投资？那他想不想跟咱们交这个投名状？所以他的投名状是谁呢？就是日本。日本非常的倒霉。那在这么多国家之中，邀请咱们国家出访的有几十个国家，北朝是咱们唯一确定的、敲定的、主动出访的这么一个国家。那为什么咱们要主动的过去呢？因为咱们要给他这个机会。老铁们，之前北朝要帮俄罗斯出兵，那我还想说这家伙是要换大哥了吗？那现在来看，这次出兵真正的让80后清醒了，他看清楚俄罗斯的现状了。那也就是说，俄罗斯能不能帮他改革开放？那是不可能的。那俄罗斯能给他民用技术吗？也不可能，因为他看到了俄罗斯自己的这个民用技术还是一塌糊涂呢。那没有资金，没有民用技术怎么办？他想明白了啊，谁是他的亲爹，谁能依靠？那就是咱们家。之前他这个逆子啊，是好多事儿都是不听咱们的。这个有这个快手用户啊，他可能不服咱们讲的这个东西。没关系啊，每个人的政治观点都不一样啊。我感觉我可能是要火了，因为要火了之后肯定会有一些小黑粉的啊。感谢你，感谢你，我知道自己要火了，谢谢啊。咱们再说军事的，所以刚才我为什么要先讲这个日本呢？你们也知道日本对咱们家现在这个态度，那高市早苗把咱们当成了一个你死我活的对象，这就不用说啥了。那咱们家现在唯一的一个军事同盟，毫无疑问啊，因为签了1961年的中朝友好合作互助协议，咱们是20年签一次，如果呢没有任何的否决，咱们就正常的去续签。所以大家能看到中朝的关系是非常有含金量的。那咱们家唯一的出访的，大家都知道老大他不怎么出去这个出访，因为每出去一次这个风险是非常大的，那跟咱们没事儿出去旅游是不一样的。但是这一次呢是非常牛，在整个的中朝友好的合作互助条约里头有一个核心的条款，那就是第5条，缔结的一方啊，如果是遇到了武装的入侵，陷入战争的时候这个状态，另一方必须要全力的提供军事和全方位的援助，包括出兵直接参战。所以大家看一下，如果咱们和日本干起来了，那肯定要收拾他，那北朝是非常的要有动作的。那日本要反击，大家不要指望着日本不往咱们家发导弹，那是不可能的。那朝鲜他有想当这个代理人的意愿，态度也非常的积极。那80后经常讲啊，天天说要干日本，要干日本，终于引起了咱们家这个注意。所以呢，80后肯定是一个小小的政治家呀。那因为他知道啊，天天喊我要削日本，削日本。如果日本敢入侵凤梨岛，北朝即将参战；如果日本跟咱们家开战，北朝即将参战。因为他已经连续的喊话7、8次了，所以终于引起了咱们家注意。那假如说咱们真的和日本干起来了，北朝可以停咱们家的飞机，那从北朝起飞非常的近，这是第1条。那导弹也可以直接的干到北海道。那如果从咱们家这边走，距离有点远，那往好了说，咱们可以去他那儿驻军；那往一般上说，最起码咱们可以有一个进攻的通道。那咱们的飞机和导弹直接也能经过他的领空。所以这个事儿接下来需要谈啊。
那咱们再说，这只是咱们的一个分析，北朝还要负责摁住韩国，还有驻美军和这个驻韩美军啊，还有韩国。所以呢，咱们家有这么多国家邀请咱们都没去，只是去了朝鲜。所以咱们不能光去谈这个经济。那另外呢，咱们家还有一个事儿，就是要盘活东北的经济。那这个之后一会儿要讲到啊。80后之前要干掉日本所有的这个发电厂啊、水利设施啊。那80后是喊过7、8遍，而且还说了对日本要直接考虑发射蘑菇弹。那虽然呢他是有点吹了，但是他整个态度拿出来了，他可以直接去炸发电厂、水电站。所以呢，他能干的事儿，也许咱们不能干，因为咱们家还是讲一些武德的，咱们家没有丢掉整个的以德服人。但是北朝他没有这个心理负担，他毫无顾忌啊！而且北朝有石墨炸弹，大家还记不记得？如果这样的话，小本子的发电厂直接就废了。那刚才说完了军事的，咱们再说一说其他层面的。大家都说咱们家一直想振兴东北，而且咱们家东北地区现在缺什么？缺一个出海口啊！老铁们，那东北的老铁都知道，图们江被锁死了，让俄罗斯和北朝。而且呢，在这个俄罗斯今年在图们江大桥竣工的时候，恬不知耻的开了一个庆祝活动。那整个丹东跨境口岸，还有图们江的出海口，东北亚的整个的地缘问题，那肯定是一个议题啊。哎，您好啊，那个小黑粉，我不了解东北，但是我是个东北人呐，这很奇怪啊。那越南最近是不是也在上蹿下跳？那咱们家整个低端的这些产业不想再往越南转了。那我这么说，老铁认可吗？那不想便宜越南了，真的，那就便宜别人吧。那拿谁来便宜呢？拿谁来做一个交换呢？就是整个的低端产业开始往北朝去转移，一点都没开玩笑啊，直接拉动了这个东北还有北方的经济。所以咱们家现在不想跟日本直接动手了，找了一个小弟和日本去单挑。那小弟的话下手是不是没轻没重的？那本来我对我这个名声没有什么顾忌了，我就干你发电厂，干你的水电站，对不对？我说干你市中心就干你市中心。那80后前几天也说了，任何的什么市区住宅跟我一概没有关系，全关。我不管你是什么富人区还是别墅区我全都要干。什么商业区无差别的我给你攻击。但是咱们家对日本不会有这个无差别攻击，但是北朝是可以的，所以这个就是投名状。那以后你们要管我叫金将军，如果这个真的发生了，以后我就不叫这个80后了啊。如果他真干了，我正式的改名叫金将军。当然了，这里边有一个非常巨大的利益交换，就是北朝想向咱们家出口电力有人说主播你说差了吧？没有说差啊。北朝目前通过往鸭绿江进行电力出口，要跟咱们换取一些外汇。老铁们，北朝自己用的电实际上是不是很多的？中朝合建了一个水电站，有6座，那它北朝只能消耗1/5到1/4的一个发电量，因为它没有那么多工厂，而且没有那么多原料。那北朝它本来土地上也是很贫瘠的，那地下的矿产也很少，而且呢，咱们6座发电厂目前80%的这个电量都是用不了的，所以现在已经开始往咱们家供电。有人说你讲的是真的吗？当然是真的。所以北朝它经济很困难，它不会说是往外去买电，它自己的电是用不完的。已经正式的并入到了这个东北的电网里头，然后通过测高压输送到华中地区，目前是这样的啊。好，接下来没点关注的老铁点点关注。哎，那个稍等啊，我把这个黑粉踢一下子，我还不会呢，这咋弄啊？